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欢迎大家来收看我的频道啊！今天呢，我们会去检查一下啊，大概快一个礼拜前我进行扦插的木瓜。嗯，我们看这边哈，今天我刚去把另外一些无花果的枝条去进行扦插，然后移到这些盆子啊去栽培的啊。然后先看一下这边哈是。前几天我进行盆栽的一些，然后我们看现在哈这些已经开始长得很好的。OK， 这边哈，这边是比较大的盆子哈，然后这边也是一样，然后前面的那些就是比较小的一些。OK， 我现在会去让大家看一下。这边我有做一些桃树的扦插，然后我们看这边是这棵是树葡萄，上次我进行高压嫁接就是高压嫁接结合在一起，然后我现在在放在一个比较阴凉的地方嫁接的就是这个地方，我上次把，它是没办法高压。成功了，所以高压之后我就转换成一种嫁接法，就是我挖底下的根接到这个枝条，然后大概快两个月的嫁接我现在移到外面来这样子。这边是一个落里的扦插，上次使用水插水插高压，然后水插一段时间，然后现在我要移到这里来。现在我们会去看一下那个木瓜。今天呢，我刚刚拔了一些无花果进行扦插，然后扦插完之后呢，我今天呢就这里有看到这些木瓜就是经过大概快一个礼拜的扦插，然后它开始这边呢已经开始萌发芽，然后这边也长得很漂亮我们看这里这边我们看这这边已经开始萌发一些小的芽点在这里一个两个一二三，然后我们看这边这边就是已经开始这个叶子开始张开很漂亮，然后看到这边也有好多芽点已经正在萌发这样子这边当然这是一个很好的信号，因为这些宝石还是很新鲜，然后这些芽也已经开始长这些芽长大就是它起码也会有吸收一些养分的功能所以我今天只是想及时跟大家分享一下目前的环境还是蛮 OK， 所以我们还是继续要等看看，因为我们看前面的那些无花果扦插，我使用这些叉子呢，因为它有好多优点我们看它的那个是温度其他都保持在一个比较凉快的地方，所以很容易可以成功，所以我就是很希望这个木瓜的扦插可以达到一个最高的一个效果因为我们看现在这些芽都长得很漂亮我们看叶子完全都没有任何的异常甚至还是很新鲜，然后开始这边会长出，已经长出我看到有三个芽点我看这里一二三四有四个地方长得很漂亮，我看甚至有些不一样的盒子还是已经掉在这里，然后已经育苗起来了。 OK 椰子都是正常的，我们看这里还有一二两个芽点已经开始萌发，很漂亮所以今天呢我的视频呢就是目的想想让大家有个及时的一个告知而已下一个视频呢我会尽量有好消息给大家了所以这段时间我在但是隔几天我要补充一些水量我们看表面都是湿湿的OK 今天我的视频呢先分享到此而已，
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给我留赞、留下评论和订阅、关注我的频道，谢谢啊，再见呢。